哇，现在基隆的气温都19度，哎，好冷啊！所以我买一个面线羹，那我们就准备去坐火车吧。你没有看错，普悠玛它现在正在倒退中。今天初次坐普悠玛，体验感觉还不错哎。刚刚到台东的一路上是非常舒服了，普悠玛它的环境让我打破对台铁既往的印象了。现在我们已经到台东了，刚刚我看到一路过来的溪流啊，几乎都干枯了哎。而想说今天的溪流钓计划应该是很难执行的。不过船到桥头自然直啊，我们都来了，那我们就先去坐个车，然后再前往下个目的地吧。Go！ 哦，我今天终于吃到传说中的只有台东才有素食店了。那我们就来吃吃看它的汉堡如何呢？哦，哇，它的汉堡有夹小黄瓜跟生菜，然后它生菜是用高丽菜丝，还蛮台式的。怎么感觉跟早餐店的味道还蛮像的？没奶汁好我吃哦。然后我刚才又点了一杯可乐。舒服。那我们来试试看它的炸拼盘吗？薯条，哦，薯条有顶呱呱的味道，好吃。那么来吃一下它的鸡块，哦，整个是顶呱呱的味道，好特别哦。哦，这肉很嫩呢。它肉弄得很嫩的，还不错哦。好，来，我们现在吃吃看刚单点的吉士汉堡。这个汉堡有一种说不上来的感觉。感觉整口都是它的蛋黄酱的味道吗？那我吃完这个汉堡了哦，这汉堡的皮好像有点干耶，但是它这个薯条跟炸鸡都完全没问题，非常的棒。
哇，吃软的啊，我觉得这餐还不错。又共估了，对。但必须提到的是，落赛也是钓虾钓鱼的一环嘛。那等一下，我们一起去吃台东的在地小吃吧 ，Go。爱食冰好啊，米苔麻冰，加粉圆，加珍珠，好来。哇，结果没有办法加珍珠哎！刚店员跟我说他们珍珠卖完了，可惜今天没办法加珍珠。哦，谢谢。哦。看起来好丰盛哦！你先吃看它的清冰。哦，虽然说今天晚上没有吃到咸的东西，但是我觉得吃这个也还蛮不错的。哦，看到这边各位，你们吃冰的时候，你们喜欢把冰跟配料拿在一起在吃，还是把配料跟冰搭在一起吃？可以在底下留言给我知道，我看到就会去回复哦。哦，我一定要我点个麻烧饭。你敢知呀？我刚吃甜点那边墙壁上，他贴了这边总店的海报，然后那个海报他把他那个麻烧饭诶麻烧哦拍得油油亮亮，我看得真的快受不了。所以我就来了，没有饭了，只剩面了。好啊，没关系啊，吃一下也好。哦，好香的味道哦。那我们来开动吧。棒的味道哦，但感觉好像还是少一味。我们少了这一味哦。胡椒好香哦，超棒啊！我刚又拿他们特制的辣椒了，那我们来加一点看看好了。然后他们说他们这种辣椒非常的辣，要小心吃。那我们就来吃吃看，它这个到底香不香吧？哦，它这是好吃的辣哎，我觉得可以哎。好舒服哦，它那个辣让我现在满身是汗呢。那我们吃饱喝足了，我们就准备前往下个目的地咯。 Go。 哎，大家好，我是土豆，我现在来到了台东的台九线钓虾场。今天是我们台东行的第一天，然后我们今天钓鱼共估，可
可是我还是想要有钓到东西的感觉，所以我们晚上就来钓虾吧。可是钓虾跟钓鱼感觉是完全不一样的，钓虾就是要钓休闲舒服的，然后钓鱼就是要钓那种未知的刺激感。不过就是为了要解手痒，我们今晚就来钓个虾吧。那我们就准备进去开单做钓咯， Go！ 好，来，我今天用的钓组一样是用短标配天平，然后钓饵是斗饵三代 V2.0。哦，说这个环境有点吵杂啦，不过我现在都用这种无线的领夹麦克风，我们就尽量让收音好一点啦。哦，那等一下我就先准备凉水声，然后再开单做钓咯。我已经量好水深，准备开单做钓喽。然后今天打算只开公虾两个小时就好了。俗话说，一小时解手痒，两小时是咬矿，好不好？那我们就开两个小时就好了。我想要开两个小时公虾。好。我已经开好公虾两个小时喽，账要600元，那我们就来做钓吧。哦，终于成了，来吧，孩子。等它整个沉下去，我们就可以打了。因为今天会正吃的话，就给他吃就好了。又又又，来吧，孩子！哟，你看是不是吗？给他吃就好了。今天来台东这边，我没有想到他这边钓虾价格跟台北一样哎，我真的没想到哎。然后我刚看到旁边墙壁那网子上啊贴一整排的虾子，我想今天的气温有变化又有差啦，就旁边又贴一排，怎么感觉有点休闲呢？虽然说这个价格跟北部一模一样啊，这让我有点休闲不起来。放枪，好吧，算了啦。哦，我时间刚好到了，那我们来收竿吧。那我们来去结算一下虾量有多少吧。我刚刚去找人家用过塑胶袋啦。好了，那我们来算一下虾量有多少吧。后来好，那我们来算一下今天有几只虾吧。一二十四哦。我们今天钓两个小时600元，有14只公虾。我们今天拿台斤秤来称有多重哦。哦，来，我们手秤已经归零了哦。哦，1斤07两哎，我们今天钓两个小时有1斤07两，我觉得差不多了。因为毕竟今天这个虾量还有这个咬矿，我觉得这样还不错嘞。那等一下我就把这些虾子料理料理，然后前往下个目的地吧。
哦，9.99% 长岛冰啤酒，哇、哦，啤酒好酷哦！虽然说这罐啤酒要价99块，那我们来喝喝看这是什么口感吧。这个感觉已经是超脱啤酒的程度了。那我们来说说今晚去台九线钓虾场的想法好了。虽然说今天钓虾的时候常常有怀疑人生的感觉，我们都觉得好怀疑人生哦，奇怪，刚一直拉，可是为什么突然又没有再拉了？这就是钓虾奇妙的地方啊，这都是正常的。用 9.99% 的啤酒敬你们。哦，那等一下我要准备先休息了，那我们就下个影片见咯，晚安。